五夫人怎么来了？也不通报啊！乔莲芳，你心机可真实。五爷和侯爷和好如初，休有敌功。五爷也恢复了精神，我这一直悬着的心呀，总算是放下来了。夫人，您就好好安胎，不要再为他们兄弟俩操心了。但总有一件事情，我想不明白。 之前他们兄弟俩人到底是因为什么事情闹别扭？侯爷发这么大的火，我总觉得这件事情不简单。五夫人，难得在这后花园遇上五夫人了，看来五夫人心情不错呢。这院子也太小了，出来散个步都让人不安宁。 什么好心情都没了，十妈妈，我们回去吧。这么着急就要走啊？这些天我还一直担心你呢，恐怕五夫人还不知道外面那些传言吧？什么传言？五夫人还没见过凤青少爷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我见没见过凤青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五夫人有所不知啊。 这个凤青少爷的那一双眼睛，简直生得跟五爷一模一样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他是五爷的孩子呢。你有什么话就直说，别在这拐弯抹角。我都已经说得那样明白了，是你自己不相信。你要自己还不信的话，可以去西跨院看看那孩子，就什么都懂了。 难道就是因为这件事，所以侯爷和五爷才……您仔细想一想，以侯爷的性格，怎么可能做出这样风流的事情？夫人，五夫人慢走。夫人，您别着急呀、啊，乔姨娘的话不足为信的，您现在有着身孕，要小心才是啊。我怎么能不急？我就说那娄十一娘怎么能一声不吭便容下这外来子，分明是她早就知道此事，我要去找她问个明白。 夫人，您慢点。姨娘，乔夫人信上说的那些关于凤青是五爷的私生子，这传言是真的吗？我早就有所怀疑，侯爷不是风流之人，怎么会有私生子？娘说的八成就是真的。可您将此事告诉了丹阳县主，有何益处吗？那丹阳县主断不会感激姨娘。哎，姨娘小心台阶。这是怎么了？ 台阶有裂缝，夫人命人重修了。这天气潮湿，恐怕糯米石灰浆还要几日才能干，所以特地提醒姨娘一声，怕您踩空。夫人刚让人重修了西跨院的台阶，丹阳怀有身孕，之前又下了雨，冲动之下要是有个好歹，哼，十一娘往后恐怕难有安宁。 你没接到，给我，哎，夫人，你慢一点。哎，他就是凤青。五夫人这是干什么呢？哎，石妈妈，你看他长得像谁？ 夫人，冷静些。哎哎，凤青，你别跑！凤青，夫人，凤青，凤青，别跑！啊！哎呀，夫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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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没事吧？夫人，怎么样？没事吧？我没事。 多谢四嫂舍身相救，不敢当县主的谢。说来惭愧，因为台阶修得急，我这西跨院平日也就侯爷和那几位姨娘经常出入，所以就只通知了他们。万万没想到县主今日突然造访，
想想真是后怕，这要是伤到了县主，我真是百死莫赎。四嫂言重了，终归还是你救了我。县主没事就好。不知县主今日到访，所谓何事？实不相瞒，今日造访，实则是听闻了一些关于五爷和凤卿的传闻。听闻五爷才是凤卿的生父。四嫂，你说好笑不好笑？因此我特地过来看看。竟还有这等传闻？侯爷都承认了凤卿是自己的孩子，怎么还有人在嚼舌根子？这凤卿真是侯爷的孩子？侯爷既然承认了，那凤卿就是侯爷的孩子，这个事实永远不会变。那你难道一点都不介意吗？凤卿这孩子聪明伶俐，惹人疼爱，我喜欢还来不及呢。更何况若因此事去套扰侯爷，那只会让侯爷与我离心，岂不是得不偿失？既然县主叫我一声四嫂，那少不得我得多说两句。县主现在身怀六甲，外面那些闲言琐事，即便是听到了，也不用理会。你应该知道什么对你才是最重要的，若因小失大，那就得不偿失了。因为台阶修得急，我这西跨院平日也就侯爷和那几位姨娘经常出入，所以就只通知了他们。五夫人怎么来了？也不通报啊！乔莲房，你心机可真实。原本以为你出身名门，品行还算端正，没想到你心术如此不正。真不知道乔家平时是怎么教育你的。莲房不知做错了什么，惹得五夫人如此生气。乔乔，又是这么一副柔弱无辜的面孔，又是这么一副假惺惺的模样，平日里也就母亲菩萨心肠会心软，你瞧瞧侯爷，他可曾拿正眼瞧过你一眼？你说什么？我到底做错了什么？你要这样欺辱我，县主就可以这么堂而皇之的欺负人吗？你做了什么你心里明白，别以为我不知道你那些小伎俩。今日好在我平安无事，否则我绝对饶不了你。从今往后，你最好给我安分守己的做人。如果我再知道你使了什么肮脏的手段来算计我，我绝对饶不了你。县主就可以这么红口白牙的冤枉人吗？还有没有天理了？你若是不服，你大可以去母亲和侯爷那儿告我一状，咱们正好也理论理论。莲芳不过是一名小小的妾室，哪敢与县主理论？还请五夫人保重身体。